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自由潜教练加水费萌新玩家 Siren。最近呢，5位富豪花25万美金乘坐小型的旅游潜水艇下到4000米的海洋深处，去看泰坦尼克号残骸，却最终呢因为潜水器无法承受水下高达375个大气压的压强而内爆，导致全员命丧深海的新闻，相信大家都已经知道了。那水里每增加10米就相当于又增加1个大气压的道理啊，只要学过潜水的人，我相信都该是烂熟于心的。那像咱们学自由潜的，全世界能够下到100米以下的，那都是大神了。想想看，在水下100米的时候，那大概是11个大气压，这意味着你身体里面的空腔，比如说你的肺部，已经被压缩到只有陆地的1/11大小。水肺中的技术潜水呢，也个个都是大神了。技潜呢，他们一般的深度也就是在50到100米这个区间内。潜水的魅力呢，你要我说，我是真的说也说不完。但是只要是下水，无论是水肺、自由潜还是美人鱼，作为一个对海洋和大自然拥有敬畏之心的普通人，我一定是在有足够的安全意识、潜水的知识以及其他安全保障的情况下才会下水，并且呢，也会在我自己的能力范围内去游玩。富豪的心思呀，咱们也不懂。高科技的潜水艇呢，那也不是我的专业范围。作为一个普普通通的潜水员，我只想说，在自身的能力范围内，安安全全的看沉船，不香吗？就好像这艘安静的躺在巴厘岛图兰本海底的美国 USAT 自由号沉船，潜点本身呢，离石滩只有40米，船所在的深度跨度啊，也就是5到30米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在最浅的地方，你浮潜过去都能够看得到人沉船；在最深的地方呢，你水费花个5天的时间，学个 O+A， 你也能贴着人的船底一点一点慢慢游，慢慢看。你不仅可以白天下去看，你还可以日出前下水来追莫拉莫拉，你还可以夜潜过来看，在这儿白天都不肯出来的半个人大的巨型石斑。我就问，这难道不香吗？好啦，我是你们的自由潜教练 Siren， 点赞关注，带你解锁71%的海洋世界，更多潜水干货小知识，不要错过哟。